今天一早起来了，看见他们家的菜茶已经炒好了，这也是在海陆丰才能吃到的美食啊，好实在。这边的特色就是实在、美味。你看它这2盘就是蔬菜啊，有蔬菜、豆子、粉条。这一盘就是肉啊，你看有猪肉、虾干、腊肠、鱿鱼，再加香菜。这边还有一锅汤啊，就是相当于像喝茶一样。这里一锅汤啊，这个是排骨汤，然后泡在一起吃。为什么现在炒起来更容易了？现在咸了。刚才问了一下我老婆啊，当然可能她知道的也不是很全面，就说吃这个还是有讲究的啊。在以前的话，就是过年的时候吃啊，过年啊有一天他们叫开丁日啊，丁就是那个兵丁的丁，就是啊家里面添了人口，但是他们这一代啊。开丁日具体是哪一天？每个村都不一样啊，每个村都不一样，有的什么初7、初10啊、初10几的啊都不一样。那天啊做这个吃，这个很隆重，一个村都一起吃。但是后来就是说，比如说家里面生了小孩，娶了媳妇或者乔迁新居，啊也要做一桌这个来吃啊，因为以前大家都很忙嘛，所以做一桌这个都很不容易。但是现在的话，啊，因为相对来说生活条件改变了，好像做这个就容易了，大家有时间了嘛，所以有时候想吃就吃了啊。比如说像今天就是这种情况，啊，它确实很美味啊，但是营养丰富，有菜，有肉，有汤，啊，这样一碗，啥都有了。这边还有一个习俗哈。就是你家里面炒了菜茶，一般都会通知亲戚好友哈，到自己家里面来吃，就有点像叫亲戚朋友到家里面来喝茶一样那种感觉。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叫菜茶。定光禅寺，这里是陆丰的一个寺院啊，听说很灵验。当然，我主要是过来看一下山水。有一个一个门进来，从这里走上去，看着这寺庙修的还是比较大气哈，比较辉煌。钟楼，这个是天王殿，里面是大雄宝殿。规模很大啊，他们海陆丰这边的寺庙规模都很大，因为他们当地人都非常虔诚啊。这里上到最高的一个殿啊。下面这是海陆丰，这个方向应该就是直到海边，所以海陆丰就是又有山又有海。这里在拍集体婚纱呀！哎呦！婚纱照。不拍啦，走啦。我高兴了一下是吗？这里有一个大的滑梯，带小孩过来玩一下。这一次我到海丰算是第3次啊，就是住的时间比较长的，算第3次，每次来都是1个月以上的时间，也算是旅居嘛。我现在感觉啊，像广东这样的小城市，真的非常适合于旅居或者养老或者过冬啊。
因为我以前也是候鸟一族啊，在海南三亚待过2个冬天啊，2016年、2017年。对比这2个地方的话，我觉得综合来说的话，实际上广东更适合于旅居养老啊。当时在三亚过冬的时候，就发现一个现象周边的那种候鸟啊，各个省的人都有，当然最多的就是东三省的，其次就是川渝地区的。有一个地方的人很少看到啊，我是没见过啊，就是广东人，在三亚的广东人啊，我几乎是没看到。现在在广东生活过就知道广东各方面条件不比三亚差，并且很多方面是秒杀三亚的，所以广东人就没有必要背井离乡跑到三亚来。我冬天旅居过的这2个地方就是三亚跟海丰县做一个对比可以看出这2个地方各自的特点。首先，大家过冬嘛，可能最看重的就是气候当然，三亚在这方面肯定是有它的气候上面的优势因为它冬天的话，一般情况下我们排除极端情况基本上白天能达到20多度就是可以下海游泳的在这边虽然有海滩但是冬天你下海游泳那是肯定不可能的最低的话，不说最低吧，就是平时一般10来度实际上这个气温的话，对我们长江流域冬天没有暖气的长江流域的人士来说的话，已经非常的温暖了。可能当地人冷的时候会穿一件外套但是对我来说，我前面几年在这里就是一件长袖都已经足够了。平时有时热还要穿短袖，所以我们生活在这里一点问题都没有觉得已经足够温暖。当然，你要追求像三亚那种白天出门还要出汗的那种感觉那肯定是三亚有优势。但是除了冬天以外你在三亚其他季节你要生活就太热了非常的艰难。因为我们在三亚租房都看得出来嘛，当时在三亚一个城中村叫红沙村那里是村民自建房，但是也是一栋高楼大厦有大概8、9层嘛，也是带电梯的公寓。一个大概30-40个平方的一个酒店的，相当于单间的这种房子冬天去1个月大概是1300块钱1个月但是呢，你如果包年的话才5500块钱也就是说你冬天在那里住4个月时间你就可以直接包年了为什么呢？因为除了冬天那3-4个月有人其他几个月，其他大半年都没人了，因为那个气候太热了那些候鸟全部都跑光了，整个海南岛上面空空荡荡了，除了本地人以外外地人基本上都走光了，所以那就是海南岛的气候条件冬天虽然很美好但是到了夏天就是留不住人。但是广东的话，就是1年4季你的生活在这里都是比较舒适的，可能除了回南天但时间也比较短，一般就是可能半个月的时间前段时间大概3月份就是他们回南天过了以后其他的季节生活都没问题。如果在气候方面，广东跟海南岛各有千秋在那个交通的便利程度方面，那广东就是全面碾压海南岛因为海南岛是一个孤岛孤悬海外，确实进出非常的不方便。一到冬天，那个机票非常的昂贵你如果自驾的话，据说琼州海峡每次排队都要排半天所以非常的头痛我在2017年的时候，当时都遇到过这种情况当时因为快过年的时候有急事要离开回内地的机票那个时候都是上万因为琼州海峡起雾嘛，那个轮渡停了就因为这个原因所有回内地的机票都是上万。实际上每年回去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特别是对于我们川渝地区的人来说，因为东北人嘛，他在那里待得久一待半年，可能要等到第2年的可能5月份才回去，那个时候机票就便宜了我们川渝地区的人一般到3月份就要回家了那个时候机票也是很贵反正每年进出海南岛都是很头痛不花一大笔钱你根本搞不定但是广东这边就不一样了四通八达，即使像海丰这样的小城市并且是在粤东地区周围离机场相对来说也比较远一些但实际上也还是比较方便，相对于海南岛来说已经够方便了。
因为周围机场很多啊，比如说你可以去广州坐飞机啊，深圳，甚至可以去香港坐飞机啊，一般都是开车2个小时的路程啊，甚至你还可以往东面去潮汕机场啊，1个多小时就到了啊，甚至你还可以像我这一次过来，因为这一次过来我看到广州、深圳的机票都很贵，大概1000块钱左右啊，但是我一看到厦门的机票才500-600块啊，从厦门坐高铁到海丰也就是2个小时，从广州坐高铁过来也是2个小时，所以我可以直接到厦门再过来。当然这次我选择的是更远的泉州，因为泉州我没去过嘛，从泉州坐高铁过来2个半小时，反正四通八达你肯定是不会困在这里的最后比较一下吃的方面吧民以食为天，在这个方面广东肯定是秒杀海南岛像三亚这个地方我在那里待了2年我就没有吃到好吃的东西特别是本地的美食基本上都消失了你吃到的都是什么东北菜然后川渝菜这些东西可能本地人太有钱了，因为他们的土地值钱整个海南岛特别是三亚现在开发旅游、开发房地产当地的村民都非常的富要不然拆迁就直接变成千万富翁了即使没有拆迁他们自己的土地，他在上面起一栋高楼然后出租给那种候鸟躺平了做包租公、包租婆用不着去干又苦又脏又累的餐饮业了所以当地的餐饮基本都是被外地人把持了特别是东北菜特别多所以你在当地吃的东西就是又贵又不好吃，你还提心吊胆的怕被宰这方面海南岛也是名声远扬在广东就不存在这种问题这边的美食都比较平民化价格又便宜味道又好量还大这个是全国公认的整个广东省都是一个美食天堂这一点不要说海南岛了，全国我就没有任何一个地方包括像什么四川成都也没办法比好，所以今天我想我作为一个资深的候鸟过冬的候鸟讲讲我旅居过的2个地方我做一个比较，一个就是海南岛的三亚另外一个就是我老婆娘家广东的小城市海丰因为这2个地方我都分别生活了2-3年都是冬天度过的所以我想我还是有资格对这2个地方的各个方面的特点做一个比较。我的结论就是与其你去国际岛的三亚现在各种光环现在又变成自贸区了，然后套上一个光环，然后物价再涨一波与其你去这些地方，你真的还不如在广东选一个小城市在这里生活也好，旅居也好，过冬也好，养老也好实际上应该生活的更加的舒适花费还更少对此你有什么自己的看法欢迎你的评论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